今天有很多远道而来的朋友，对吗？你们给我好好招呼吗？哇，这么多人。首先我是觉得非常非常感谢你们为我来到上海来看这场演唱会。那么其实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我觉得还蛮遗憾的，就是你们为我而来，但是我却不能够知道你们每一个人的名字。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解决，但是也蛮遗憾的事情。所以，下面一首歌也是送给所有我不知道名字的你们的。但是在这首歌开始之前，我还是想知道你们的名字，所以你们的名字是。好的，下一首歌，你的名字是世界瞒着我最大的事情。